各位客场后面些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明珠。太海帝都的王奇恩，佮是天天舞笑来到台湾的。啊，唔过呢，我用特别的表舞法来到太海帝都的王上边，也就是东岸五名青苔的骄傲，咪是成功奇恩为秘密的原因哦。那我呀，佮种相应的酒风色，还有特别的面试，也种老神法，大家就当好食。啊，不过我用了用自然的方法来做，还够变出相应的点心来奉面料理呢。今天就带着民族向下来到台东，来去欣赏一下岛屿的安详的风景，还够你感受成功小镇的发力，美丽品尝室内还有亲密的好美食哦，来领。台东总是本人情情念念向外过来拜访。在东北季风吹起的初冬，我就出发了。成功镇是唯一纯粹古老表文化和技术传承下去的所在。表叔用五表老奇五进行严实公平的对决，泡发竹笼下的舞巢带出土海人的战魂。淳朴的山镇充满着其他风俗的气氛。下组时节不算进来，红麦就要开始了。一看到你来呀，全部就会鬼头刀啊！按都都要导演。哎，明珠你来了！哎，你好，你好，你好！刚刚好，你看，哎，刚刚好有情侣上来，就黑了在。放心平台子，彩体行业，为了传承家业，自动结结的磁铁做形象，对头开始好经营五年，另外几枚做结束导览员，当初强的串联彩体特色产业。希望本家乡永续发展，人生选择的字有海港人的豪迈老热情，人人喊起彭先生。就黑阿仔，对，因为而且杨先生会做到诶，那是标的，标的，标的，对对对，走走走走走，韩泰米哦，你怎么看他是用标的？那边他是有那个标孔，对，身上会有这个标孔。因为前面老一般面的面都会把它改给牛嘴嘛，嘴差有差，这个比较好。对，这个比较好，因为它在追逐的过程中，老师他在干嘛？哎，他在现在就是用取那边的鱼肉来看这一条鱼的品质。可是他这样子就被刺到，这样不就不完整了吗？啊，没有关系，这个旗鱼我们是可以让它有这样的一个动作啊，但是要在尾鳍以下，尾鳍以下，对，啊，这个上面不行，是要摸它的什么？油脂还是什么？啊，看它的亮度，它的透明度有没有。这样算透明吗？对，这样算透明。然后呢，看里面有没有油脂。它如果有油脂，里面会有白白的，白白的像针状的东西。所以老师，那你觉得像这个好吗？这个还可以，还不错，稍微有一点油，有一点油脂这样子。这么干夹给五起，我按钮，真是而且好硬哦。对，所以它叫做立翅旗鱼，这是白皮旗鱼的特性。这个时候的季节的旗鱼，白皮旗鱼是最肥美的。OK。台湾有几下种的旗鱼，有一种黑布蓝色、白旗骨的芭蕉旗鱼，每年呢都有出产。不过热天是太出的时期，寒天是凤鸟老泡皮旗鱼清皮的时节咯。用白五花来做鱼的，因为离港较近。表到过后就得黏皮进来，旗鱼本人熟到过后，血流清清，肉质清好，在泡麦状况清楚到注意，斩出表鱼，谈起来同粗惨，其实唔系安样，表叔遵守传统嘅文化老爸爸，但请老太爷来对决，系亲友永续新嘅文化咯。老师，不要看安泰米耶，哇！188公斤哦，对，所以你看它也是这个，所以这也是白皮的，对，立翅旗。老师你也去试试看，他们也用的，也都得好。没看到那个亮亮的东西，这好亮哦，这只好哎。老师，我们买这只，你看摸的时候油。这一尾啊，因为你看它很油，不是有没有看到？好多人都在围观，等一下都给表哥试干啊，一定大家会竞争这一尾，我猜对不对，老师？对。像人家讲，因为拍卖现在有拿牌的啊，很加私啊，因为对我们这边呢，有用出喊声的，你可以直接喊价钱。啊，也得用点头的方式。点头。对对对。所以人家不能乱点头。对你不能乱点头。啊，也有用眨眼睛的。眨眼睛。对对，还有比手势的，对。对，所以我们的拍卖员都会看。
哪一些是他们有承销的那个？哇，感觉是那种叫安静的厮杀，所以他允许你在那里吃。已经分秘密了，他可是要竞标的，你去看他们。哎呀，别走，别惊讶，别走，别惊讶，想猛等一下。这是他们的暗号。啊，这边有一包哦，包。啊，我才有一包啦，包啦，才啦，两包。哎啦，两包。两两包，两包才才。好。不要才哩，才哩，十三，十三。好。不要才哩啦。两包哩，两包哩，两包哩。看单纯，他们是几多购买价，就经验数字啊呢。而且看到有几个人拿起，还专门都在表扬的，有的你们仰慕足。然后他比手势，竞争超激烈。厉害呢，就问下清代名188公斤呢，我来开表位。等下看卖你表位到，就老师来说，老师当一百，阿姆公的安胎米，你老师做的用的到无安胎？哎，别吧，来一百八十八，谢谢。这边来过后呢，来四百，三百五，来这边来三百五，三百五。来我台，四百，来这边二九，哪里九？二九四百三，啊三九三九，来这边七啊九，七啊九四百八，啊八啊九，八啊九四百九，四百九，四百九。谁？多，来这边八万，八万，4万8嘛，八万啦，啊八万。红麦的节奏又夹又紧张，点解还咩唔清楚状况的时节？唔好已经全部麦出去了。今半夜麦到嘅系一米负牛琴，唔过一下我先请汤尼来听苏州前辈嘅处理哦。大家这边坐，对家台戏哦，魏家。哇，你是为了我们碰他来呢，是不？对。啊，一平常是开一只要开偌侪时间？哦，不一定的。大概啊，十八分。哦，快点做啊！先从预期先弄掉。啊，把手放好。会动票呢？先处理。你对，哇！这东西哦。哇，这是表面，它刷起来。哇哦！哦，看到我自己叠马屁耶！它的鱼鳞是夹面充盈啊，嘿。鸡毛烫子，三千万的开一杯，爱偌济工钱？头家退，然后吹头家退，一百，太辛苦啦！阿伯，太辛苦，就问一下，你开一杯杯偌济钱？我不晓得呢。无你，无我今晚来计时哦。好哦。好哦，还会讲国语。好哦。好，你们送啥？不要了。他根本就是少年派啊！对啊，鸭肉为什么要吃啊？他都会吃看看有没有那个价值，那个对。而且他吃完自己还去配一杯宝丽达冰。我根本不敢想象他可以杀这一尾，这么大一只哎！180多杀了。哇！大家，你做这个做几年？你这样杀鱼？30多年吧。30多年了。啊，你自己有跑船吗？对。你也跑船的。哇，这是什么地方？那个是它的气泡哇！我们把鱼浆拖上来，然后用拇指推推一个凹洞，然后这个肉呢，把它捏成小圆状塞进去，嗯，盖起来，哇，就包进去了。好厉害哟！他没有戴手套哎，你有看到吗？他直接弄进去，全部用徒手做哎。铁砂掌呢？哦，今年的。你的手怎么这么大一个？来啦！大志啊！要怕什么？他可乐。小姐，
大哥，哎，大哥，你叫你来，你来，我不行啊。不行哦，我不行。夹得啦。你不要叫肉，这样。哦，姐姐哦。那你叫你平常。哎呀，当然是很轻松啊。莫看处理一米十一磅的女，还有十分钟。因为太硬的出本太太下的分界完成呢，还敢当吃菜哦？流量又松落的动作，是师傅上十年的功夫累积。唐先生说过，虽然家头很忌欣赏，不过家头师傅真系记得五十种地道的欣赏。宁劝天天的山西耶，先老处理好的五个带到转天，天公你过来拜访唐先生的五坛呢哦。老师。哎，你在哪里？你在哪里？妈，亚比黑六三三二董秋哎，哎，这是我姐姐，姐姐，哎，哎，果然是都是彭家的，好像哦。都说亚岛边谈的，你还两只猫都姑哦。哎，然后我们一早都在这边嘛。哦，一大早来就把这些鱼啊都把它。哎，等一下，所以你们两位都不会讲客家话了？不会，都唔会，唔会。好，开糖的油哈。意思是，你看，因为我看你反应很慢半拍，我想说确定一下。啊，不过俺筹备买一个给米琴嘞。哎，这个是他的鱼头，是鱼头在那边，我们正要准备给他做分解的动作。好好，来去看你们。好，这就是我们昨天买的那尾红肉旗鱼。好，我们就先切成两段。对，啊，这是他的鱼腹的鱼腹肉的部分，这是尾巴的部分。哇，居然有它中间没有骨头吗？它的骨头在底下这一片。丁那口了之后，哎，对，所以有那个嘛白皮啊，然后有破喉耍，然后有这个我们买到的是红肉。对，那像这种比较适合做什么料理？一般红肉旗鱼它的料理就是我们现在做要做生鱼片的部分，然后你也可以切片煎。好，然后也可以来打鱼浆做成鱼丸。对，那像这一块旗鱼骨也可以做红烧。红烧旗鱼骨哦，对，就是这一块。平常是真的会切鱼诶，冻诶呀，都是你们俩怎么分工？通常处理去海边拍卖鱼啦，然后处理这个像这样的生鱼片的，都是我在处理的。全部都是你？对，都是我在处理。你好厉害哦！没有，现在从不一看到你啊，你讲都给的南美女多一度，根本都找不到你了。对啊，对啊。而且个子又小小的，全部都是男生啊，你不会紧张哦？刚开始也是会紧张啊，后来呢？啊，后来就每天下去培养那个那种样的气氛，哎，啊，慢慢的去学习，就比较不怕了，都会跟他们互相聊啊，跟他们谈这尾鱼的状况怎么样，趁机偷学一下，对。其实你的个性里面是比较男，有男子的气概那样，对不对？对，我妈妈也是这样说。两三年穷下，上学的分三个世界的快乐。细细家下，也爱设计老家子，唔肯家头来听书。彭先生上学下来家呀，是做的对头开始学。一下其实系市场地度的吴博士哦。切好些，爱开始来做家常的手工唔言呢。你看彭老师真的是十项全能呢，一下呢给我搞来做唔言哦。老师，亚黑你亚流血预留起，哎呦，这怎么冰的？你刚买的时候，它的鲜那个神经鱼肉的神经还没有完全死掉，做出来它的 Q 度不会出来，所以要先经过冷冻的时间，然后一天以后再拿。百年一夜，嗨。啊，我们这里面有两种鱼肉，一个是鲫鱼肉，猫都来了，哎，他们喜欢吃。他平常都来吗？对。只要我在这边，他就知道。真的？对对对，啊，这个是鬼头刀的鱼肉，我们是用两种。为什么？因为旗鱼肉质比较 Q， 啊，鬼头刀比较细。那我们希望结合这两种鱼肉的特性，让这个鱼丸做出来，不会太硬，又不会太松软。那它的比例呢？比例我们是一半一半，十公斤，十公斤，十公斤的。好。哇，你们吃的黑洗一洗耶哦，对，这样子好像那个煮烂的泡面哦。因为这样子，我们等一下搅打的时间不会太长，鱼肉才不会过熟。孟老师，那你年代没得后告周行商，用了周继承这个家里的事业，又觉得没有人继承也很可惜，加上自己又有兴趣，对，所以后来就回来。爸爸以前就是做这个，对，爸爸以前就是做这个。我摸一眼周安阳一条路，应该是很不舍得啊，他一开始也反对啊，他就说你就去教书就好了，又可以放假，对啊，不用那么累，放寒暑假，对啊，
可是后来因为他看，我都跟在他身边去学啊，去看啊，对，他是慢慢的。他会教你吗？会啊，他会教你。对，他会教我。他慢慢的，他就也没有说很坚持说要让我去这样子，他就会说啊，那你如果你喜欢，你就做。台北的好高地度，唔但请去清台的上课，彭先生还感应各种球吹的教练，第二道面就做得看得出来，加个发拍，然后模式点个身体，清了个几个牙癌，第个每夜有心上手感染，每处老技术高高本技，上几位老爷分好明星，传承下去，抓起来，嘿，五个手指同时。它就会从虎口这边，像是捏马吉呢。对，这样。OK， 我就把它挖起来，那一颗。好，我这样子捏一捏。这边不用捏啦，就抓起来，没有，是直接挤，它就会出来。OK， 挤。我做的比较不规则一点。老师，那俺吃最后一根有保留的，好吗？好，我们把鱼浆拨上来，然后用拇指推推一个凹洞。然后这个肉呢，把它捏成小圆状，塞进去，盖起来，哇，就包进去了。好厉害哟、哦，好巧的手，你学很久。哇，老师今天这趟真的谢谢你耶，不会不会。那从头到尾啊，用来参加，对用来了咸家师，认识起的某 Q 样的种类，然后跟你认识要怎么样来切分解的改个牛。最后面学到你们家传的鱼丸，嗯，还有我们其实旗鱼还有很多的料理，是哦，对 对，我也想说也要来一起学，可以可以，欢迎，我已经都帮你安排好了，真的，哎，我们这边有个宋大姐，他们对这个旗鱼料理也很在行。老师安给上演，直接不用到滚水底度滚，莫穷用哦，轻演听操一滴冷水度，听听的来煮滚，叠点水面强强的，各有各的多年五演。甜甜文土成果，三 D 蛋糕的水气度飘出五香。海鲜水准，东东人家都会去家做各式的五类食品。西山的小米，可能就是成功人前后的福地啦。吃食个现煮又脆又甜的五盐，沙蛋我哋合作去五料理了。来，好姐。欢迎来浩姐嘛！哦，浩姐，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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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中来好太子，成功行业，弯弯跟木米，亲切又得意下，做人豪迈太风，人家很记好好记。素妮是对阿妹上手来的，不过对其同好的主食，张黑其感念都做下地度做创意的热情甜言，虽然人家都懂好，更多料理。打开彭先生菜梯推荐给第三年哦。好来好记呀，连材料全部准备好些，一下第一次出来又讲来做嘛该。人家做个几样的料理，两全其美。两全其美。哎，刚才那个人家出山的干的。这是什么？这脐橙啊，这肚脐的脐橙。哎。哦，借我看一下。都从你那个肚脐用的。真硬呢。哎。而且它够多好，像人家肚脐大个够香。这个都是。原汁原味，哇哦！加个牛啊，已经慢嫩都，它有油花很多，你一直咬下去，它全部都是油脂散出来耶。它叫脐橙，对啊，这边才有的吗？也那边浪油呢。对啊，我被你们看到。嘛是这边也浪油。脐橙，才第一个脐，第二个就是我来这边的旗鱼，成功旗鱼最有名的了。对，要中文是白皮旗鱼。白皮旗鱼哦，其他是五神的那一只部分呢？哦，伊个肚脐个，肚脐的皮，剔油肉，剔油肉诶，又有油脂，哇，又软诶，切泡泡个。泡泡的哦，因为俺了炸锅吼，啊切泡泡的切汤盘哦，啊炸汤球吼，这肉都变硬的。OK， 所以是炸的，口感都冇好。一片一片像鱼排一样的，是不是？
好。哎呀，个油油质啊，个油油的，油吧，而且你知道怎么看有油花吗？就哎呀，有个发发，有没有看到中间这种发发？彭老师教我。中间个嘿斜花样的嘞，对，安尼一条一条安尼啊。肚脐间太太杂无用，个牛油又多水，还个香扑扑嘞。全台湾就算是成功正宗的历史清酒哦，面积也是清台的。开度的房，老家美度的归处，两样都是成功的铁山，是不是老天公对亚当米的铁皮照顾了呢？不都是切得手上泡粉来泡，沙丁精行下泥铺了。哦，亚个五度嘞，已经泡到酥酥脆脆，冻香嘞。让他好好姐来，好姐，我老要两个棋把它结合，对不对？对。好，要怎么做？问了边发。我们先油下下去，再加一点那个蒜头。先别调。哎，不要冰调。哦，你看，你看那样的橙汁。哎，其实那加冰落去，冰一些的鱼露。鱼露。哎，冰一些的鱼露，搁鱼露，搁一些的素蚝油。醋蚝油，哎，勾一丝的芡入火，勾一个小芡，小芡哈，哎，勾芡，然后我们再把我们的那个这个好，先把鱼肚放下去喽，放下去，我给它炒炒啊，可以了，董秋你看，红烧，哎，糖醋那样子，对不对？有红烧又有糖醋啊，对，可是按钮就两千嘿，就变成嘿两千七，你看就好些哦，因为呢，新鲜的食材快快做，快快吃是最棒的。牛牛的肚脐感觉分开的做下充满的甜甜的甘味香，好好吃人来讲，下一次我做个料理铺味，因为董少有传统提供，我种的人客普通是无机会吃得到的哦。不过这个好吃是在菜地的成功人，你也都想爱吃的，我买下我先老寿司的午饭呢，先煮饭哦。来，好姐，听你吃料理，我边的是马家嘞。哦，一个鸡五骨，一个鸡五骨，鸡的骨头，嘿，两骨系冇，嘿，它的两骨的地方，错，嘿。好，所以现在我们要先，要烫过，而且要给烫过。为什么要先烫过呢？那个五个肉本身哦，上油啦，五斤啊，那么吼穿烫过吼，直接炒吼会变五虎样的，就是鱼松一样，肉会散开，对对。所以我们现在给它定型，它油油的个五个吼，如果安尼，如果穿烫过，油质较多的，哎，炒红那么油的都唔是。OK， 个肉看硬啦，而且。甜起油质卡多一把卡贵吼，卡贵卡贵嘿。通过嘅五骨，萝卜用三皮嘅口味来煸炒，各太凤嘅野太杂切连插，又长又香，香香嘅装盘，好好吃，好卖出菜了。好啦，鸭虾全部做好菜耶！来，好姐，你们很好嘛，对不对？对啊，对啊，从小一起长大这样。都是在市场，在市场，那时候旧市场。哎，爸爸妈妈全部 Q 啊，都是场摆摊呢。对对对。哦。现在应该就有聘手跟着来好姐的手艺，把这些旗鱼变出来料理。我们先对啊，彩心你来吃好吗？我先吃这个。这个部位是哪一个地方？这个是有油的，旗鱼有油的部分。旗鱼有油的部分。呀，黑那种品啊。白皮旗鱼。泡皮耶。沾多一点嘛，上帝。还是你们都直接吃？有，我们会沾。有时候每个都会沾一些。好，一起吃。好。是吧？这个肉的弹性啊，那个素鱼是够会撒些米的就清 Q 哎。鲫鱼的特性是这样，嗯，虽然它有油脂，但是它的 Q 度还是会有在。对，好 Q 哦，然后又叫你来吃果冻呀嘛该。啊，你可以吃吃看旁边的。泡皮耶，鱼油吗？这个是红肉，红油耶。对，嗯，我们昨天买的那一尾，而且重点是它一点鱼腥味都没有，对，它绝对不会有。是因为它在你说用标的在海里面血都放光了，是不是？所以它新鲜度够，嗯，它就不会有那个腥味。就没有虾米耶。好，也看爱吃红油的甜了，吃吃看。可乐，大家拢爱吃可乐。棒的瓦萨比吗？你要跟海海 Q 用挡球，可是呢，
感觉这个油脂比较多，骨瘦感，胖牛的部分它会比较滑嫩一点。对对。可是腐牛尾它一样很 Q 弹这样子。对，鲫鱼的特性都是这样。嗯。比较 Q 弹。对。啊，它有油脂就会，白肉的除了 Q 弹以外，还有滑嫩的口感。沙龙应该已经感受到这边东海岸大海的味道了。好，刚刚雅哈伦试吃一下，经过来豪姐变化的两全其美，来试试看哦。嗯。这个都是原汁原味。哇，有看到吗？原汁原味。加个牛啊，已经半嫩都，我搞啊哈伊，有没有看到哈？我顺着咬下去，一点骨头都没有，而且已经冻哦，它有油花很多，你一直咬下去，它全部都是油脂散出来耶。像那个他们说的什么双酱牛肉啊，松板肉的那种口感，真的。还有那个鱼的香味，而且底带店它的鱼皮有没有？所以外面咬起来是更 Q 弹的 ，Q Q 的这样子。那大鱼皮也有胶质，真给它冻真的。然后再加上这个脐橙，脐橙酸酸甜甜的味道，对，超棒的，天然的那个水果果汁的果糖，真的不是用一般的那种糖，全部都是原味，没有加什么。它会更带出它的那个香气。天棍真经本人生来不亲密哦，切连插的香，然后五谷的籽调和出上瘾的最米香，骨髓的肉加个万嫩口感，行开本人会接受子。那我也出奇五条汤，加入客家咸菜，然后五条煲出有糖度高质的嫩白神汤，酸气又好食，亲密无甜不用甜，葡萄茶又香又熟的甜言。也就是独在美上的高色一点啵，也就勤太沉，最难免会共人的热情。来，豪姐你呀、做料理哇，整天都是签名，代表你一定懂寸秒。一开始做嘛，开始做料理嘞。哦，你拢即个个啦，兴趣啦。嗯哼。哎呀，你看处理生哦，欢迎啦，安尼煮到好，是几类拢即个。很有天分的，天分型。啊，来好姐，又参加嘛比赛，您真也对无？哦，上次俺成功镇哦有比赛伊咧奇异料理啦，去甲愈上愈做诶三菜一汤哦，评审我系第一。啊，伊讲诶，伊去讲诶，来讲诶，你看营养诶煮吼，几类你去干吼，我上。不能用诶，用好食安尼。天才型的。啊有啊，一秒大部分。啊有兴趣啦，这干嘛有兴趣哦？一摸索。嗯哼，就像彭老师啊，也难做审查，后来都做来卖啊给钱，会不会觉得有些放不下呢？刚开始会有这样的想法，可是后来在做的过程中，其实就体会到爸爸妈妈他们在做这一行的辛苦，跟他们为什么执着在这一块做了60年。就是慢慢感受到那样的一个快乐跟成就感，所以后来我就很开心的去做这样的一个事业。可是你都要极度得到用板的成就感嘞，或是快乐。我们从跟客人的接触，还有在标语的那种那种速度感啊，竞标的那种快感，其实最重要的原因是，其实我体会到爸爸的那一份心。就像是虽然爸爸压一点磨锤，可是其实你每一次做这个事情的时候，心里面就是你好像有一个中心在，对不对？对对对，我们在课堂上就是会这样子告诉小朋友，追求梦想是很重要的，但是在追求梦想的过程当中，你的基本的学识一定要有，那是你的基本能力。你有基本能力，你才能够去追逐你的梦想。你如果这个能力不够，你空有梦想，那就变成是一种虚华的梦，那没有办法去实现。大部分基础漳州的总梦，面对五业之年，千千的模特，好好记老庞先生，充分的运用菜地之年，老秘密料理，来深圳千千的模特的好光景，韩卡山芒本传统文化，拆开做韩卡法的海洋文化，老师也同料理。按讲的故连起来，来留下游客的脚步。本成功有永续发展的天长地久，就是成功人对家乡亲密后的期待。
秋天的度天天舞蹈穿下来的泡皮情不要鬼在神功小镇充满了欢喜又闹热的气氛是都饱逼逼的一个情的料理过后然后带着一种满足的心情在泰家的饮食都东台湾山村来的洛神法可能也对太自然的度生出来的一种东西都带很用的幸福的好米食呢穿下来一看哦哇对你看困难工艺的东西全部都在洛神法耶好美琪嗨你到哪里我来了好美琪嗨亚老爷安坐阿婆安坐呀我的妈妈妈妈阿婆安坐亚民族新天文佛恭喜发来时机路路有当小口的朋友勤太子在慈善彩天行业一部看你的中央老会恩三妈之间的法动山浪打造出百公顷的民宿其中发发的抢筹天老抢筹够自然看看是一年挑战独做的本人下吃到天真天用的野菜米风风冲富用的洛神法就是在清寒的世界清体贴的面的老爸公然后给他来天数嘞，明珠哈，送你一串红宝石。哇，你讲嘛，按照来都要就礼物的，哎，真的是蹦蹦上哎，你看，那颜色挺奖哎。可是像这样，剪下来黑工，无夹夹老几件都通的，都几块贵在样揪起来嘛。不呀，就是水溶的啦。哦，水溶的就好哎。水溶的哈，我做蜜饯的都要夹。做做啊，趁新鲜他夹做啊。佮帝都还有个法宝是不是？其他睇的法宝对不对？系啊，佮就是一银的地方。睇下吧。哇，你看下帝都，这里面它是有纸，加个银。哎，你看，我给你们找，安睇下，真的。你看，阿婆，你做到暗礁，你有些用的冇？冇啦，冇啦。最近，最近阿婆又从哪来是？嗯，也不要枪毙呀，唔会。哦，骨髓也全部是。也冇社交化，也冇装配料。完全冇，吃也比啥样的。难餐餐错的。嗯嗯。那吃酱是可能哦。好，你是可能。好。哎呦，哇，哎呦，加落去，一个太深。颜色都听讲哈。而且还有酒粉色，而且还金金的，那个洛神法，它这个颜色之漂亮啊。水粉色的。听讲一次哈，听讲一次。快配配阿婆你看这次你有收到吗细酸呢比雷梦他酸你就敌比雷梦他酸所以要做蜜饯啊要做蜜饯晒不着要泡茶洛神法有很多玫瑰球也是两个葵生长的热带也是亚热带天气一个生长期大约是四百日，当年的十二日呢，都过天年的一日，是台东洛神法推出的季节。因人生木凤又长，从头不年拿来做天然的色素。洛神法溜溜的酸，米是天然又有香味，采熟过后做的配枣，也是卤起来煎汤来泡茶色咯。阿婆，你看你几多岁？你几多岁？八十四岁然后家婆差不多哎，他们讲你很爱有体力嘞，有运动啊，有运动有检查哦。可是嘛，讲你也会用我他一个哎呦，听着嘞，三棍嘞，因为哦三棍嘞，阿婆就讲啊，其实讲佮当伊来做事就唔记。但是做事唔多啲啊，你行路了着吼，都安尼乖乖，你安静做唔怕呢，嘿。就有人讲咩，佮讲一来呀，做事都
看热诶，看盐诶，看咸盐面，看盐看盐面呐。看土面啦。看土面，看盐看人面啦。哦，看奶面，看盐看盐面。嘿啦，所以你都讲，嘿，种菜落去吼，啊，买落去两三日都要熟嘞吼，都变个都长长的。嗯。哎，你要看盐。看内面看，看人面啦。你用办咯，迄阿公的面唔好看的无？可是阿婆，你阿头边的猪的肉剩饭，你看有没有很大一朵？嗯。你用办，你阿头边的猪的毛大头还拍照。起的关系了，较肥。哦。对啊，尾较独立啊。嗯。因为外边俩全部有八角梯咩？嗯。啊，外边七角独立的区块啊，吼，片叶全部肥过来啦。八角梯按用泥沙，人家无行过来。对哦，佮条路干的呀，条。那阵泥沙分配工作啊，蛮严重啊。不过八角真严，真严太多，怕点叫我就会行错路。干的啦。其实也是真幸运啦，迄个公公婆婆几人头白，一个苗栗改变过来嘛哈。哦。啊，佮哈是亲三忙啊，啊，存钱就买土地呀。嗯哼。啊，外边俩是，你俩位都老几个。像传承、像用啊，留个土地啊，顾好啊，留个观念要正确，吼。他百姓呢，就会留来跟世世代代的俩嘿，真会传承下去。在法田地度做内贵早晨，还有个丰富的成果，看到黏黏一胎采下来的洛神花，阿婆讲个，我用铁钳堵脱洞昂子的方法，准备用色的铺粉来煎汤。洛神花除脱籽，过后洗清，加盐水搅匀，过后煎一段时间，除脱夹个生米，撒出腐水，加入冰糖，冰滴冰上滴度，大约个四到七日，冰冻过后就做得拿来食，唔但将伊米，还加系又脆又爽口哦。丽梅姐。哦，我上一起，好久冇听久冇看到年咧。那个月梅姐啊，迄词颂的名人哦，真奇哦，都会做料理，给客家料理也很好吃，真的。流年莫太急，懂事行人，热情太放得记，传承的客家人敬爱又喜客的甜心。对唔晓得用嘅料理，都一下做得结合菜天齐齐嘅食材，散散做出一出一出贴嘅有风味嘅客家料理，老传统嘅厨艺啲台东子中雄完全发展出来。韩国刘太子亲有名嘅菜，喺啲子中雄无人唔敌嘅哦。唔但将好食嘅面食本人懊恼，还卡喺各天景身影上菜来食嘅贴片面食哦。哦，阿妹子，今日下准备很多东西，替做搞来做料理先嘛。哎，上讲礼拜要先来搞很做个洛神花蜜排骨。哇，人家一般是橙汁排骨哎。错，阿你啊，你啊是洛神花的季节嘛，阿来上讲把柳橙改成那个洛神花，阿来用俩洛神花来做排骨来呢。好，刚才呀，看到人家已经准备好些，故说我先来卤料。嘿，错。好，我加麦鸡。阿恁俩都先。用老豆酒，老豆米酒，嘿，老豆米酒落去安尼哈，嘿，一丝丝的调油，调油，嗯，一丝丝的都好哦，嘿，一丝丝都好嘞，好，啊个一丝丝的俩，安尼有几分，哇，怎么加有几分啊？因为增加它那个肉的香气，俩三样东西放落去了，安尼都来再切切的哈，来先来切切的，嘿。啊，都本期差不多，如差不多上点钟就安尼变。上点钟？一点钟就啦，上点钟就。上点钟，嘿，太普强安尼个。嘿，太普强，上点钟就。OK。啊，不过从来刚刚拿出了洛神花，有点咸酸甜的那叫变你啊，浸梅哈，安尼我放落去时哈，将变落去，因为落去煮个洛神花，佮本身。几个粉色的，个花个都全部试出来，闻一下个洛神花湿度安尼绵绵，如果无安尼夹放落个洛神花都安尼软脱嘞，软脱嘞，唔会安尼切切。洛神花唔合适滴高温下煮太久，佮变出来个天然色素度到少，唔但将每本色彩变糊，还每本料理有一些的腐蚀味哦。色谱素滴度含真健康等太太的好闻。奇奇的排骨温粉，
冰落油锅，葡萄擦擦，就做得稀薄嘞。撒下来，真咸哈尼扑溜。你啊，安尼都来煮该洛神花的寿司来。叫你嘛？你扁糖。我冰扁糖落去哦。我落掉扁糖落去。OK。该谢谢油锅，还落一些扁糖。加扁糖的木片嘛，加嘞。诶，其等下安尼装放来哈，佮袂那个金金嘛，加那个。加就像薄空又空样，对不对？错错错。阿玲，阿玲，我留俩洛神花枝。哦，阿妹子一个拍叫行较久的吼，嘿，这个味道又比爱泽省漳州的行较浓一些。你啊，爱该冰较久，嘿，冰越陈越香。错，阿玲俩做个蜜排骨，该酱汁，该寿司都会爱卡。卡冰卡久成年呢，该讲嘿，讲有个香气啦。加加加加，好来。阿玲俩到，俩来加该该，嘿，然后一般落去。啊，不是加洛神花呢？等下洛神花浸一下，将放落去。哇！好来，加个洛神花，加个姜啊，加热过后啊，加个香味全部冲出来耶！你啊，而且加个冰糖，加个哇，哎呦，蜜桃冻甜的，加个综合一下，酸酸甜嘿嘿，酸酸综合混合一些，给排骨的咸，哎呦，当做搅拌下呢，越老水哦。我落顶水落去啊，无电啊，要夹木条的，哎，啊，该扁糖浆较快的，该融开的。那本身落到秋年噶，落这个有没有直接淋上去就好？做唔得，安尼该几间米水都无出来。温的水一定要加热，对不对？一天嘿，一天来煮锅安尼哈，看扁糖安尼将它煮锅。你啊，扁糖安尼用嘿，他们用开的哈，安尼都阿拉加排骨浆落去。排骨浆浆可以啊。嘿嘿，好，嘿做。排骨。你要装排骨嘞哈？好。哦，哇！哎呦，加落去一个排骨色，颜色都清甜哈。而且还酒粉色，而且还金金啊呢。啊，青梅哈，我加了安尼呛，嘿，呛酒啊呢，呛一下，为什么？增添它的香气。哦。啊，你要来。洛神花。你要青梅哈，安尼加了洛神花，不用落去。你刚一开始就不用，它会变到全部软烂的面，这样哎。你要安尼都给关火嘞哈。这个洛神花，它这个颜色之漂亮啊！朱红的。粉色的安尼哦。哎，看到青的嘞，青香一色哈。青香一色。小露露希望给洛神花买排骨。当酱的偏色，充电的神香，真见本人像个羊皮绿色过年呐！那我一出刘太子推荐的洛神花冷盘，用多种的池上菜，搭配煎糖果的洛神花，糖素的花枝、夏盐、韩国猪肉，搁淋上台湾米浆，让洛神花味来甜蜜。有料理的一出，无论多好，有养生有空间的料理，喊我的马干诺。家家落去食本日过年呐！讲到遐头边食饭，运动爽快吼。哎呀，遐都遐真运动幸福诶。对啊，有夜景。哎呀，家头边看到过伊个嘛个呀，公公诶呢。此生诶，新新春。新新春。嘿。家下老法诶，很看到伊在位个富养虫都遐诶。其实上次话你也不嗲，不会将较多因老虫。阿婆，发门先讲安多诶啊，因来吃吃看下主老。阿妹子，看下好做的也给很多。洛神花蜜排骨，看到都安好吃咯。对啊，你要什么？金币阿婆是宅啦。阿婆是宅。哎，安尼咱外头准备一个个。哦，好，这是宅的沙拉。沙拉本地食。噶阿婆拍摄应该就先来品尝看啦。你吃个。阿婆唔吃该沙拉。我来吃排骨。也给红啊，第一百。是宅是嗲。哎嘿。嗲都跳好啦。我来试试看呀，冻金吼，金色色的，是宽宽宽，宽好色嘛？对啊，无汹涌哦，真金，哎，那是色宽，也是宽宽，无汹涌就是，真金呢，那个糯米酥酥脆脆啊，而且你吃到最后有没有？我们不是会吃那种糖醋排骨，给种来吼，哎，酸的老甜的较呛味，可是因为加了。洛神花落去过后，做苗羹哦，温顺。嗯，个几味加个排骨个油油腻腻吼，跟它分解掉，感觉看来它唔会按油。真嘅，而且阿妈既然用剖锅吼，这真的是，我觉得这个是技巧，就一定要剖锅。先剖锅啊，将每加个肉嘅香诶，个。那么瘦都低多啊！错错错，无去讲个口感以外啊，酸酸甜甜的感觉不要牛吃去了，还较清爽这样子。嗯
就是该好记，是一条。安尼大白。骨头其实骨头啊，恁看，你们是木姜用的味道啊。错错。好哎，他本身也给啥啦？阿婆，以前说的你知道嘞？你觉得好吃吗？好吃吗？金黄色。金黄色。哎呀，你们身体有味手手嘞？也嘛金黄色。那么吃吃看，一爱先。呀，你阿恁老师今天我先拌一拌，把那个该洛神花的那个寿司要跟他调一下。哎呀，俺就先较粗鲁一些，俺先温一些米啊嘞。阿恁嘿，阿恁先跟他拌一拌，啊，把该洛神花跟酱汁才会融合在一起。啊，你感觉释放来都无重要。啊，无重要哎，因为啊，但恰是一个洛神花的咸酸甜的花吼。没错，阿牛甜甜酸酸，可是加了这个青菜下去，你会感觉到另外一种轻松的感觉，遇到顶度。这个很有养生的感觉。那种那吃到啊，然后要给肉身吧，不用多沙拉底度，它真的可以有画龙点睛的效果。嗯，一般都讲，嗯，这个和风酱的话就会偏酸，因为它用柚子嘛。黑公牛，你刚讲米贵色的这种美奶滋啊，嗯，又开油，嗯，这个的话又有甜口。清爽，有时候我讲，起码有波啊，吃到鲜花挺好嘞。对呀，阿婆阿公哦，你满意啊？你从天师门买追风，啊，你是要洛神花，等下你就买追风哎。刘太子贴纸的传统点心，洛神花多，上后又有发力，酸甜的米丝唔但将做得解油呢，还可有特别的蜂蜜哦。另外，洛神花有当地的高膏质。是敏感性的食品，有当到中味神素。照本草讲梦下个，洛神开皮受籽，清凉降火，神经止渴，是一种天然的保健食品咯。法莲台东其实伊都客家人啦，哈，原住民咪当到，但伊开始都要到边做客家菜家，太家，伊开始都要接书么？将一开始俺没做客家菜，每下有想讲，哎，其他人都。对，嘅本身主要系客家人，啊，阿恁爱家啲啊，阿恁自家客家人嘅料理，爱家己传落去，唔本地讲诶，你喺度失失传啦，系啦。就看你那种形象，给人家感觉你就是那种，感觉自家阿用什么年纪敢拿得一几包菜的呀？好像那就是你的天下，就苍蝇鬼照传堂，伊讲咩苍蝇咬不卡，感觉你是那种很坚强，懂有 little 嘅什么嘅啊？生母也懂得好，太子。生人的力量嘛，因为相公生人很喜欢啊，阿恁嘿无讲有一个石头来做白介吼，啊个两个生人，阿恁就相公很难喜欢来养犬来栽培根，太困难了。最近啊，今年来啊，同多人客都要到边来聊，对人家都有嘛影响无嘞？嗯，像你两三年来，千多年来，对啊，来那个金城武术，还有那个博朗大道，千多年来，来这位嘿，大步出来，当一段，好，当一段多年。可是对人家有嘛影响无嘞？像我们都带的这位人吼，就像讲本来生活是轻悠闲的吼，啊，你哈就轻到安逸啦，吼，安逸地步。当然，既然来，我哋咧经济有较改善咩吼。不过，既然要带来咩青岛嘅问题啊，像地方上嘅吵闹啊、咩流啊吼，还有来人拢素质无强样咩吼。可是有上时，老板人来家可能就哎呀看看啊，也翕相一下就。别不要讲吼，是哎呀本人昂。慢慢的呢，慢慢的来看。一下看看啦，就照停咧。别不要。伊啊，仍然啊用二十四点钟啊吼，基本无穷用的光影啊吼。你带上下就会来看看时间穷用啊吼。看时间呢？嘿，青头穿啊嘞，头亮啊嘞，慢慢嘞撩嘛，哎，带一家鞋一家两家嘞哈，头亮啊嘞，脚步放慢，然后头安尼嘞子松啊嘞，慢慢行，慢慢撩，慢慢看，嘿，将有感觉讲哦，安尼田中，哎，安尼田中诶，该先发起安尼，讲感情好。像我顶生意，我不会读书，咁佮转来，像我有三个人，来就做对老地方有未来咩，有计划。啊，那其他不卡的做田的人吼，
其他讲，其某去做田，哎呦，哎，本去做田去吃送米，太好吃嘞。嗯。哎，本去做田，啊，做田伊要落去哦，还有嘛个事业，还做得做，伊都要留咧种下。对。那外地，他把老人外地又唔照顾。你讲安尼清楚，是要推推上船的，不过迄土地是要推推上船呐，一路边文化咩是要推推上船，啊，做船下一天是要好生意。系啊，不过第一要件就你要对土地要有感情，嗯，啊，你要珍惜。进到家乡上少加入的彭太子，老几阿新年的唔安天，发肥啲阿的安静的青土风，一部看你牛羊刷子各个大饼，亲情的肥开半故乡，行下进一步体会到，就会有感恩老金村，漳州的推推上少永少穷顺。另外，刘太子老建议帝都的家乡米，伫慈松乡当今发扬。本景生人下老蔡天年实力又来前面上到嘅身体安太杂嘅钱，说啥生命呢？做得说到太好嘅野心，还讲呢喺大中五年嘅花要求谈杂食，然后几个数年说菜喺倒好，编出来嘅料理到处都不人家，实力会前面哦。给老神发出场风波杀琼瑶酸甜的米食我应该是够有东南甜不用吃。还刚才给中年轻的酒风色出场台湾还有啥样到位的神庙里啦，你感受到其他的爱下土地准从自然的情感。我记得咯，料理就是一种情感的延续。下周好米食，爱你下礼拜再见，拜拜。